嗨大家，发现好久没有录这种跟大家聊天 catch up 的影片了，想说今天呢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最近的心情还有 life update。 不知道觉得最近呢迈入我大学最后一年，就是 the senior year， 我觉得还蛮多感触可以跟大家分享的。而且呢，我觉得这个感触呢并不是就是只发生在我身上，我跟很多很多同学聊完以后啊，发现说他们跟我好像都有一样的感受。我觉得呢，我们这个 generation 呢好像都有一种A sense of lost， 就是我们都蛮迷茫的，我们不知道我们到底未来要做什么事情。尽管我们在大学四年读完我们所谓的科系跟专业，但我们其实最后呢还是没办法讲出我们最想要做的事情是什么。当然你可以讲出很多你可以做的事情，比如说我可以当口译，我可以当空少，我可以当地勤，我可以当老师。可是当你要真的讲出一个 what's yourmost wanted position 或是 the most wanted job 的时候，你是没有办法就是很笃定或是很愿意为你接下来讲出的东西冒这个险或负这个责的。因为我们没办法决定说我们到底最想要的东西是什么。我觉得这很大一部分的归咎就要归咎于台湾的一个教育制度。因为呢，像我们从小学六年，国中三年，高中三年，然后一直到大学四年，这段期间其实只有大学的时间吧，比较有时间让你可以思考你未来到底要做什么。所以呢，从我们看过我们小学六年读完之后，就直升到附近的国中，到国中三年，然后你会考，考完后就大概是多少成绩就是多少分嘛，所以你就会被不论是家长啊，还是社会啊，还是你自己做的决定啊，到一个高中去。那到高中呢，我觉得其实高中已经算是一个相对开放跟相对自由，而且跟你在一起的同侪是已经就是跟你有差不多思考水平的一个阶段了。所以呢，我觉得在这个阶段的时候，其实应该是要让我们去慢慢的了解自己，让我们思考说我们到底未来要做什么，而不是用很多所谓什么，比如说什么做什么性向测验或者怎样，都只能当一个参考。我觉得他都没有告诉我们就是这个东西或这个职业的好坏优劣，或是他没有告诉我们到底这个职业适不适合你，因为你从来都没有花时间去探索这部分啊。然后呢，到时候呢，考完大学会大学的学测之后呢，我们又会被家长或是被自己的的一种期望吗？会被自己的一种锁链所锁住，就是我们会觉得说，好像我考了这样子，那如果我不去这个学校的话，会对不起我自己，或对不起我自己的家人，或是对不起我学校。那我们其实真的都没有想过说我们到底想要什么，是我们到底能够选择什么，我们没办法为自己做决定。所以呢，我觉得等到真的上了大学的时候，然后呢，看大一大二大三大四，一到我现在大四咯，我现在我跟我身边很多朋友，其实我们都很茫然，就是这种 a sense of identity loss 跟一种没有一个目标让你往前。因为呢，这些很多很多不同分散的目标都只是你可以做的一个选择，而不是你最想要做的那个选择。所以呢，当我们就是现在面临要开始就业啊，找工作这段期间的时候，我觉得其实相对来说，大学一到四年级来说，三年级是你课业最忙最重的时候，那时候你会觉得压力很大。可到四年级的时候，你的压力就变成了另外一种压力，你这种压力变成说你要开始为你的人生找寻一个目标。对，所以呢，我觉得我其实自己最近还蛮茫然的。就虽然好像如果长期都在看我频道的观众的话，就知道我其实有在做准备，就是今年九到十一月的时候要考国内研究所。然后呢，至于明年九月的时候，我应该也会想要投国外的研究所。但是呢，其实我自己也没有真的很百分之百笃定跟确定说我到底未来想要做什么。是我未来想要当老师吗？还是我想要当教授吗？还是我想要从事研究吗？还是我想要做一个什么创作者？对，我就觉得不知道有时候就是太多选择反而也是一种困扰，因为你会没办法知道说 what's the right position，你人生的目标应该往哪个地方前进。没错，所以呢，我觉得这是我最近的很大的困扰吧。因为如果你真的要说我有很喜欢读书吗，或者真的很喜欢做研究吗，我会说好像其实也没有到热爱。但是相较于其他的
工作嘛，我就觉得说好像我现在做这个事情的话，我相对会比我做其他事情更有成就感吗？对，所以呢，我其实最近蛮挣扎的，但我觉得这应该是每一位senior 跟每一位就是大四生他们都有的困扰，因为我们都很常会迷失自己的方向，不知道到底要往哪边前进。嗯，但有时候回头想一想，我觉得 maybe that's just life， 因为我觉得人生应该就是很长就是这样子吧。虽然我们就是有时候就是很想要就是做一些改变或是为自己的人生做决定，但是呢我们很常就是会没有那种目标或思考那种理智的，对。所以呢当就是时间到了，然后你没有做决定，那我觉得现实就会把你往前推一步。所以我觉得很重要的事情就是说应该要慢慢开始思考说自己到底想要做什么，那这件想要做的事情当中呢，哪一个是你做了之后不会后悔的？因为我就知道说其实蛮多人他们去做了他们可以做的工作，但是呢最后的就是他们的心情啊或是他们整个的人生，其实我是觉得还蛮浪费的，因为他们做了他们这个可以做的工作，可并不是他们最想要做的工作，所以他们就浪费他们整个20开头这个的年纪，就是20到30这个年纪，在一个不适合他的一个工作环境下嘛，然后就他的人生我觉得就是在这段期间就是还蛮浪费的。像我自己就比较不想要这样子，因为我就觉得说在我年轻的时候我想要去做我想要做的事情，去体验我想要体验的生活，或是去尝试我以前没有尝试过的东西。因为我就觉得说好，假设我现在去做一个很稳定的工作，但是呢这都不是我最想要的，那等到时候我30-40岁的时候我已经就是比较老了，那我就一定会没有那个体力或是没有那个闲情逸致会想要去完成以前的梦想。而且我觉得我现在大四了，我觉得回头看看我以前想要做的事情，我觉得还蛮好笑的嘛。对，我应该不能说好笑，应该说我以前真的还蛮理想化的。像我国小的时候我其实最想要做的工作呢是老师，因为那时候我就觉得学校老师他们都好酷而且很棒，就是他们可以改作业，就是我觉得改作业是很爽的一件事情，就是你可以用成绩决定学生的生死，然后又可以就是上在台上很受学生他们的尊重。但我觉得现在这个新的 generation 跟我们以前我们这代 generation 已经很不一样了。像我们以前是其实还蛮尊重老师的，对，但是现在的我就觉得说就是感觉他们好像只要一个什么不服气或怎样之类就常常告老师，所以我就觉得说现在的这个新的一代的社会呢对于老师我觉得其实是没有很友善的。那到我国中之后呢，我其实就是想要做的工作呢，大家听到应该会蛮就是 surprise 的嘛。我想要做的工作前其实我想要当一个歌手，对，我那时候就是很笃定说如果我去参加美国的 The Voice 或是怎样怎样就会被星探挖掘，所以我那时候就是真的非常非常热爱当歌手。那后来呢为什么会引导我到这个英语的这个 profession 呢，其实有很大一部分也是因为这样子，因为我想要当的歌手呢并不是华语歌手，我想要当的是欧美西洋歌手，就是我知道就是 a big dream， 但是呢我觉得这个 dream 就是还蛮有 motivation， 它就是让我在很多地方都知道说如果我在这个地方放弃，那我以后到底要怎么面对这样的挑战。所以我那时候就是很笃定说我以后想要当歌手。然后呢到上了高中之后呢，大概国高中吧那段期间呢，我就是也有想说我想要当演员，因为我觉得说你看你常看那种 Netflix 啊或者说很多电影里面就其实他们都有那种新生代明星，就他们都是 nowhere to be found， 就是随便就是感觉从路边出现一个人然后找来当演员那种。当然就是他们一定有做过很多那种专业或职业训练我知道，但是我一直说就是一个新的面孔在影坛上面，然后后来他们就成功了这样子。所以我那时候就是觉得说搞不好我也可以这样子，我也可以就是变成一个明星，对，我那时候就是还蛮抱持这种明星梦的嘛。然后到了高中之后呢，这个明星梦就是也有就是变成就是因为我是有看了什么 America's Next Top Model 就是那种选秀节目，然后我那时候就觉得说我跟我姐根本就是可以去参加这种节目吧，因为我觉得他里面那些人他们都只是在就是他们好，他们可能也有一些练习，就是他们可能自己私下也是就是蛮有一些
名气吗，或是他们蛮知道说要怎么就是做那种高级脸，或者说那种 position 的，但是我觉得说他们其实并没有好像说到真的有像就是那些 supermodel 那么厉害，就是这个选秀节目选出来的人我觉得还是普遍偏普通嘛，所以我就觉得其实就是很多事情我都还蛮想尝试的哦。而且那时候我国中还是我国小的时候，我其实也有想说我想要去美国迪士尼当迪士尼的童星，对，就是很，我觉得那时候就真的是一个很有梦想的人吧，就是我知道说我想要做什么，但是呢虽然我觉得说这个我这个梦是有可能完成，大概就是千分之一万分之一的几率可以完成，但是我还是 hold it tight 然后朝这个方向前进。所以我觉得那个时候的我是每天都很有目标的，就是早上醒过来就知道说我要继续去做什么事情以达成这个目标这样子。但是反而到了大学后真的更靠近现实了，就是大学读完四年后你其实应该算是一个社会成年人了，这样子的时候呢我觉得我反而更迷茫。因为呢到大学的时候我就发现说其实事情好像没有我想象这么简单，我发现说就是唱歌比我好听的人有好几千万好几百万人都唱歌可能都比我好听，他们都受过职业训练啊，他们在身份上面就已经比我优先有这个条件，他们就是欧洲人啊，他们就是美国公民啊，我就只是一个台湾人。然后我这个年纪呢现在如果去迪士尼也都不能演那种什么童星的角色，大概就只能演那种 weird 的那种 teenager。对，但是呢我也没有公民的身份，所以也不知道他们到底会不会 accept me。 然后再来呢 American's Top Model 比我长开好看的人真的太多太多了，所以我觉得说这个应该也是一个非常机会渺茫的一个事情。对，所以呢我觉得所有人在成长的路途上，我觉得我都非常强烈推荐大家一定要不定时的停下来想一想你自己未来到底想要做什么，而不是适合做什么。因为我觉得你想要做的这个什么事情呢，虽然呢你不一定真的可以实现，但是我觉得它为你的生活提供一个动力，为你提供一个目标，让你知道说诶我是朝这个方向前进的，而不是你每天醒过来都漫无目的啊，然后都不知道自己要干什么啊，活在一个虚无缥缈的一个目标当中。所以呢我觉得你要好好想想说你到底想要做什么，那你想要做这个事情是有可能的吗？如果真的有那个万分之一千分之一的可能性的话，那我就真的非常建议你去尝试它。对，那我自己呢现在就是处在一个半迷茫的状态嘛，因为虽然我就是有点迷茫说我不知道我到底未来真的是想要这样适合，因为我就是想要这个工作既是适合我的那又是我想要的工作，就是非常非常难，这个大概是很少人可以达到一个境界，但是我就是非常想要我做未来的工作是长这样子的，所以我就现在还在 in search 这样子。对，那我觉得呢如果你也跟我一样这种感觉的话，不妨就把你想到的事情或你想要做的事情写下来，那写下来以后你就慢慢一个一个去实践。因为像我自己知道说我应该一定会读研究所，对，但是呢虽然这件事可能不一定是我非常想要去做事情，但是呢我知道说他一定会为我未来的生活或是未来的工作可以铺一个路，或是给我未来的工作一个加值的增加我这个人的价值的一个存在，所以我愿意去做它，尽管它可能不是我最想要做的事情。对，所以呢我就建议大家说当你把这个目标写下来以后，你就慢慢的往前推进。像我刚开始的时候也不知道要怎么写，就是什么自传啊，然后研究计划、读书计划，然后推荐信啊，这些东西就都需要打一个草稿，然后你也都要修好几次，三次、四次、五次都有可能。对，像我自己就是还蛮幸运，我这些东西都大概修三次就完成了。那我现在呢，就是对，就在等说十月的时候开始投这些推甄的东西，然后呢，投完以后就是要口试跟笔试啊，像因为我有投了一间大学呢，它是除了口试之外还要笔试的推甄哦。然后它笔试内容是考很多那种理论相关的东西，所以呢我现在自己在读这些理论。因为呢就是学校其实并没有教这些东西很多，所以我就要自己去补足自己这个缺失嘛。对，好，今天跟大家讲了这么多，不知道就是有没有
让大家觉得说有一些收获呢？我不知道，因为我只想说可以上来跟大家聊聊天这样子。对，所以呢，我觉得说如果呢你有想做什么事情的话，就是 don't hesitate， just keep going and keep trying， because if you don't try， then you will know whether you like it or not。 没错，就是这样子。所以呢，就是希望大家呢都可以拥有自己的梦想，那不要忘记有梦最美，但是也要逐梦踏实。